15到17岁的年轻人。也想用自己的钱来做点什么。为什么瑞士对于初创企业如此具有吸引力呢？显然，这是由于我们国家的稳定局面。当然，熟练的劳动力和成功的投资组合也起着作用。此外，瑞士还以自己历史悠久的金融业著称。需要记住的是，20世纪初，瑞士就已经资助了很多公司，从而奠定了行业基础，促成了后来瑞士私人银行的遍地开花，反过来又给瑞士带来了很高的声誉和良好的业界记录。另外值得考虑的是教育行业，特别是位于洛桑的瑞士联邦理工学院，培养出了大量人才。这个教育机构在医学、生物技术专业培养出的毕业生数量排在世界第二位，因此我们国家里有很多极具才能的人士。那什么会延缓瑞士初创企业的发展呢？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。所有的关键都在于人。瑞士人善于组建和发展合作伙伴网络，但他们不擅长寻找人才。这就是我们公司正在做的事情。我们能够帮助公司寻找员工并组织面试，这似乎并不是一件艰巨的任务。只不过新创企业很难找到合适的员工，特别是在销售部门。让我继续我同事的看法。需要指出的是，每个新创企业都得度过艰难的实习期，也肯定需要去做测试，还有犯错。一般来说，所有失败的初创企业都已经形成自己对未来数年的愿景和经营计划，例如说5年，然后他们拼命地坚持着计划，这可能是个很好的计划。但如果你需要每个星期或者每个月都做一些改变的话，一味死板坚持是没有意义的。就拿开采黄金来做比喻，如果你想要找到黄金，在一个地方挖掘之后没有找到，就应该停止，尝试一下其他的地方。所有创业公司的经理都应该记住这一点，一旦找到了黄金，就需要在短时间内尽可能的多挖掘，这是成功与失败初创公司之间的一个区别。请举个成功创业的例子，他们是如何设法获得资金的呢？来看一下聪明投资者的标准，他们首先是会看人，一个优秀的人才加上中等的项目会是不错的组合，反之则未必能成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是创业团队适应新市场环境的能力。第三点显而易见，就是许多人尤其是投资者喜欢初创企业不要一下子要太多资金，这表明他们可以有效地利用可用资源。如果投资者没有投入大量的资金，而这家公司已经取得了成功，那么他将获得巨额利润，这就是所有投资者们所想的。有意思的是，您现在问了这个问题，因为我们路易斯集团也就在最近完成了一轮融资。我们意识到，在我们的合作伙伴圈子里，有许多成功人士基于财务和税务的原因而考虑我们。这个世界上有越来越多的年轻富裕人士，15至17岁的年轻人也想用自己的钱来做点什么。当他们发现像我们这样的项目有希望进入国际市场，他们也想加入到这个项目中来，换句话说，想成为股东。就您今天提出的三个问题，我想总结性的来说，就是在瑞士有很多有趣的想法，
很多人和资金。这里有一个非常好的业务发展生态系统，这是发展商业的理想之地。的确如此，感谢你们今天做客演播室并分享了宝贵意见，谢谢邀请。本期访谈就到这里，更多精彩敬请关注杜高斯贝电视，再见。 Goodbye for now.